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血竹心。小超，我想和你用一辈子的蓝色马桶圈。娇气啊！不是，你说谁娇？哎呀，去嘛！要巧克力味的。哦，不好意思。雪糕，现在可以走了吧？好吃，走吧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血竹心。好吃，吃都堵不住你的嘴，是吗？小谢。你怎么对我那么好啊？好你个溜溜球啊，离我远点啊，刚才不是还说热吗？现在不热了呀，快走啊。哎，你吃吗？不吃。啊，离我远点。快走。喂，你等等我。天要黑了。哎，还是冬天好。哎，等着冬天我们一起去江边散步吧。哪有人冬天去江边散步？可好玩了。神经病啊，你骂我干什么？谁说冬天来江边散步的？我也不知道。孩子，我东方明珠也没看成。今天太晚了，明天还要回北京呢。而且现在明珠塔已经停止开放了。这边也挺好的，我还从来没见过入夜的黄浦江呢。你冷不冷啊？我不冷，是你穿少了吧？啊，弱鸡就别耍帅了。去你的！爸爸龙吟虎猛八块腹肌。我突然想起来，我们下次见面会是不是还在上海？对啊。哎，那等到时候我们再一起偷偷出来玩。好啊。其实我以前做伴舞的时候也来过几次上海，但都是匆匆忙忙的，也没来得及上黄浦江看看。那等下次活动结束了，你陪我一起过来看看好吗？好啊，跟你在一起做什么都行。为什么呀？为什么呀？
前还跟我说名字还不好看，明明很漂亮呀。可能是因为那时候没跟你在一起，现在我也觉得你漂亮。为什么呀？为什么呢？王超，为什么呀？王超，哎哎哎，啊啊啊！笑什么呢？为什么呀？嗯，因为跟你在一起开心啊。演员辛苦了，准备下一场。辛苦了，天宇真的凉了，谢谢。天凉了，该让王氏破产了。张晨飞，说了多少次了？叫我迪奥张，微服长衫的小公子嫁进了豪门。失败月光还是那位少年的替身，他今后气味太好闻，忍不住沉沦，要谨记自己的身份，不许再逃婚。今天你又上演什么剧本，亲爱的总裁大人？若男女性还是我的情人，会融入气氛。世界更新，角色切换，时空交错，情节纠缠。生活虽然地覆天翻，却更缤纷而绚烂。上个故事刚刚圆满，下一篇交锋可替换。请陪着我将每一段谢谢旅程慢慢走完。今天你又上演什么戏份，亲爱的总裁大人？星星亮起坠入哽咽声，有情绪像男生。世界更新，角色切换，时空交错，情节纠缠。生活虽然地覆天翻，却更缤纷而绚烂。上个故事刚刚圆满，下一篇将风格替换。请陪着我将每一段新鲜旅程慢慢走完。世界更新，角色切换，时空交错，情节纠缠。生活虽然地覆天翻，却更缤纷而绚烂。无论记忆如何杜撰，熟悉面容陌生桥段，没有灵魂永远记得在这世间与你相伴。谢谢。